老铁们，大家好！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铝壳的水泵啊。像这种铝壳的水泵啊，这一种水泵啊，甭看它的外壳是铝壳，但是它的铝包的几率是很大的啊。建议收货的时候啊，最好打个小窟窿瞅一下啊。这个咱们也没瞅啊。今天咱们就给它拆解一下它，看看这个东西到底是铜线包还是铝线包啊？看看它的最新拆解价值能够达到多少。这个水泵啊，它的重量是9.65公斤，咱们5块钱1公斤搞来的，也就是花了48块2毛5啊。接下来给大家做一下拆解，分享一下它的拆解价值。下面咱们拆一下这个水泵。还有油呢啊！老铁们啊，下一遍咱们称一下这个铝壳水泵啊，出的这些东西，咱们先称下铁。6.55公斤铁啊，3块钱1公斤，19块6毛5的铁。下面再称一下这铝。1.85公斤铝啊，铝按照6块钱1斤计算一下，22块02毛的铝啊。最后再称下铜，还有一块铝的，0.95公斤铜啊，铜按照54计算一下，54公斤啊，0.95公斤铜，51块3的铜。老铁们啊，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计算一下啊？这个东西啊，这个铝壳水泵啊，它太尿性了啊，太牛了啊！这个东西啊，刚计算了一下啊，挣了40多块钱啊，刚算一下它的拆解价值啊，拆到了啊9700多，将近1万一吨啊！这铝壳水泵啊，这个铜芯的啊，太牛了啊，太牛了啊！再看到这种货啊，必须不能放过啊，利润太可观了啊！差不多就是花多少挣多少了啊！再看这种啊，选择性去上货，根据自己的价格啊去计算一下。关注小雷哥啊，每天会给大家更新不一样的拆解视频。